朋友们，这辆先进的马自达床车又回来了，我今天再次给大家介绍一下。这么小的回来了啊，这辆马自达出去了。再给大家拍一下。哦，往后子了。哦，这个哦，这个板就可以吃饭。这是喝茶，厉害了，是啊。在里面喝茶。哦，那是按摩椅，按摩椅。那个放出来就是那洗衣机，那边灶台在那边炒菜啊，哦，看看还有冰箱，还有冰箱啊，啥都有啊，朋友们。哇塞，你看这车好新，哦，这是冰箱，这冰箱对，哦，哎，多科学，你看，哦，他是和这个，哦，他这是个移动的，是吧？对啊，灶台啊，这个是可以，这个座椅还可以搬过来坐人的，对啊，哦，他不耽误的，哦，这炒菜是可以在这边炒菜，对呀，啊，在外面炒菜嘛，电炒锅啊，电炒锅呢，电炒锅炒菜。这个冰箱挺贵的，说3000多啊，这个这么贵，啊，车带的是吧？嗯，哦，看着好精致啊，这个油盐酱醋摆在这里啊，锅碗瓢盆在那里，嗯，多美妙啊！晚上可以看投影，拉出来啊，电视机。哦啊，还是我的天啊，还可以看投影，哇塞，你这太高级了吧？那也有个电视，你这套设备，电视投影，哦，上面是排风，哎，是可以唱排气扇，排气扇，哦，哇，还有排气扇呢，这两个排气扇，我现在才知道还有排气扇，纱窗也有，这个装备太高级了，哦，这纱窗你看看，固定的纱窗，还有纱窗，啥都有，哎，24小时热水出来就是热水了，啊。哦，你这哦，你看热水系统在这里啊。哦，热水系统在这里，马上就可以出热水。24小时热水啊！哦，直接就可以冲凉了，是吧？耶！啊，下面有啊，下面可以洗菜啊。洗手洗菜。哎呀嘿！烧香的。哎，多妙啊！洗衣机啊，洗衣机。全都带你干了，洗衣机。想学的时候学不会，都学不会，这学不会。主要是方便嘛，这个装衣服的。啊啊，你看，装在这里。哎，哦，这样子堪称完美啊，堪称完美啊，真的太完美了，这个小小的车啊已经带承载了一个家啊，对呀，嗯，真的这是改装的最完美的一辆马自达，它走在哪里它就是一个家，还有这个多功能的洗衣机，这个洗衣机啊我都没有见过，不知道啥牌子的啊，上面有三个水箱，朋友们，你们见过三个水箱的这个床车没有啊？我是真没有见过，我只见过一个水箱的。哦，要加水的啊，加点。哦，上午去哪里玩了？去市里面逛了一下。哦，去市里面逛了一下，哎呀。哦，人民电器来了。它能逆变器小啊，它的库仑机好，库仑机是这，关键它库仑机啊，那个哪里有库仑机啊？库仑机的前面这里还有电子，哪里？这么一点点，这是这个电子手表吧？啊，充满了，400万的，对，哇塞，朋友们，96500，这个库仑机设计的太完美了，放在这里，平时开车的时候还能看。对啊，监测啊，关键它那个是女的，女的是专门喝水的，这喝水的要多少度直接可马上就可以。你看看是吧？多先进，太先进了啊，这不愧为这个专业的出来这个环游中国的，啊，正好在200升比我那还大20多，大家看这个多功能仪表盘还能测甲醛，你们看到过这个床车有带着这么先进的设备吗？我是第一次看到啊，第一次看到，连这都有啊！哦，时间什么的应有尽有，就差一个这个老婆了啊！老婆在家放着，老婆在家逛着，不想出来啊！太完美了，朋友们，堪称这个经典之作啊！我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完美的床车。哦，这放。哎，住着空调、冷气、暖气都有的。呀。都是原车出风口，哦，不用其他发动机搞吹空调。太对了，到时候你帮我介绍，你这个发动机是怎么设计成这个原装空调，体系好了。装个电压制机啊，还有暖气也是原车出风口。这个洗衣机滚筒的，不是滚筒的，是涡轮的。嗯，
没用过。哎，你就拿个拍个，就搞个上来。这个不用，我们就找到了。找到了是吧？哎，找到了。哦，他这个架子专门这个神，你这是神重架子是吧？你专门设计的这一个神重架子是吧？对。固定过来。还有三十块，它这下面还要顶着一根柱子。哦，顶着它。但是回去还要加两根，本来它这个有点有点拿够了，还要加两根才够。哦，该吃。你看上面这叫什么顶呢？叫做晚上很漂亮的啊，对，星空啊，星空顶啊，对，那可以唱歌啊，什么都可以。这上面啊，好，晚上带你来玩玩。哎呀，介绍，关键介绍他那个。车友们都在参观这个广西小伙的马自达床车，因为他的装备实在是太先进，有些东西连我都没有见过，拍一下给大家也有参考的价值。朋友们，它这个还有一个先进之处，它这个里面的空调，它用的是前车的那个这个管道，它只是加了一个什么？加了一个电动压缩机。电动压缩机。冬天的时候还可以看到。并且它这个声音很小啊，朋友们，它现在已经把冷气打开了，你们听得到声音吗？我一点声音都听不到啊！现在里面有冷气，它是用的前面的管道共享的。我这是开关。没有，它可以电话遥控的，手机遥控的本来。哎，厉害厉害，可以遥控的。这是你设计的？不是小米吧？现在是暖气啊，你现在去看一下就是暖气。谁设计的？我现在已经看暖气。还可以四点充电啊？不是220的吗？对，220。就这里嘛，插进去这里。啊，这是双用的，这可以充这个插排。这个可以充充电桩。朋友们，你们见过这种床上还有充电？还有这种接口的吗？真没有见过。它是另外一种转接。太高级。220的。这个是叫这转接，太高级了。到充电桩都可以直接充。这个。打开这个，看哪个压缩机。哎，你看看。看不到那个压缩机，它那个你。下午5点啊，朋友们，车友们都开始做饭了啊，我也准备做饭了。今天我下午吃个这个丝瓜汤，昨天买的香肠放在这个米饭里面蒸了一下。这个太阳还是有点大啊，白天有点热的。丝瓜汤啊。放，等几分钟就可以开吃了，差不多了，饭都盛好了，就等丝瓜汤了，开饭，哇塞，尝一下，已经放过盐了。看起来可以啊，还要放点盐，方便的多。大火烧汁。熄火。吃饭，盐吧。海香肠，这香肠可以啊。
吃完了再去买一点来。嗯，比那个肉好吃多了。太好吃了啊，那香肠。筷子来了啊，乖乖去拿筷子了。喂，帮我麻烦放在这个前台，我过一会来拿。不用吃完饭还去拿筷子。完全吃完了，吃哪吧？过一会天都黑了啊。这个。广盆巨化。